Yeah.
发现昨日。
Oh,
Lord,
诸位法友想要修持这个普瓦法的简轨的话，可以按照我们在加连带当中有一个普遍适用于无上密之进藏法所分乃是烦恼的这边，在第33页，我们平常在简单的修法的时候，就从第33页下面，最后一句顶礼供养皈依婆伽梵如来这边。33页最下面一直修到35页，愿35页中间愿生极乐世界其加持，再接下来就要做进行，就是念诵这一段就可以了，然后再来就是观想，自己就是观世音菩萨，如同刚刚在修法的时候那样子观想，观想在自己的身体当中有中脉，在中脉的心坎的位置，我们的心尖的位置。观想一朵莲花，莲花上面有月轮，月轮上面有个白色的细字，白色的细字它周围有光芒，就是被一团光给笼罩着。这个白色的细字代表是我们自己的心事，然后如同昨天跟大家报告的，随着这个 He 跟 God 的这个练习呢，我们的神事就不断的，就是这个细字代表我们的神事，它就不断的沿着中脉往上提升，然后呢。如果是死亡的时候，我们如果是死掉的时候，就观想这个睡字直接冲到阿弥陀佛的心间如果是平常练习的时候呢，就是碰到阿弥陀佛的脚趾就可以了，就是想到碰到阿弥陀佛的脚趾，我们平常练习的时候观想那个阿弥陀佛的脚是放下来，大拇指是盖在我们的那个梵穴的开口的时候，就是中脉的开口，然后呢我们平常可以观想在前方虚空有很大尊片如虚空大如遍满虚空的那个阿弥陀佛，他身上放出毫光，然后呢，在这个毫光，每一个毫光都在放射出化身阿弥陀佛的像，然后在所有的众生头顶上都有一一的阿弥陀佛，就是在练习的时候可以这样子观想，在死亡的时候就只观一尊阿弥陀佛在自己的头顶上，然后呢，直接把神识冲到他的心坎，死亡的时候就不需要再观想他是。那个脚放下来的就是金刚加趺坐那样子观想在神识直接这个睡字就冲到他的心坎，这个跟平常在练习的时候是不一样的，练习的时候是碰到他的脚趾就可以了，就是有这两种观想法，大家要注意一下，那待会就按照昨天跟大家描述的那些方式，大家不要念出声音，仁波切他会念对他的羊的表达他错啊落就说那老师往后啊초아가래나대자를제기로해그가시오다사람이저도가는데초아로도건너말가르친거좀적어도제말이다다양보하는데주대신에마산로를쳐와서통서와내비행차나와내가와요그거로남자들이나시지도보고는와내주인처럼이렇게차례내라고요다다양들이보면서가는거에이렇게가고요말이예를들어봐면지금여기로세워라면정말많이와서다양한대기층을요해내가다보았다는거예요
昨天也有提到要念诵七情文，七情文就刚刚所讲的三十三页开始到三十五页的中间这段就是七情文。那在练习的时候，我们就按照这个简轨去念诵就可以了。常常会有人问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我真的马上要面临死亡了，没有时间念这个七情文，该怎么办？比方说立即就要死了，那我要怎么办呢？实际上不需要有这个担忧的。我们现在练习就是为了要让自己熟悉能够意念阿弥陀佛这件事情，就是你懂得意念阿弥陀佛就够了。当你临时要面对死亡的时候，你只要好好想着头顶上有上师阿弥陀佛安住在自己的头顶上，自己的神识就直接融入到阿弥陀佛的心间，只要能够做到意念上师阿弥陀佛就已经足够了。然后我们平常就是练习的时候，当然可以念诵七情文，也可以念诵阿弥陀佛的心咒名号，这些就是要用念珠来念也都是可以的，这些都是便于让我们能够常常意念阿弥陀佛，在死亡的时候也能够用得上。所以它是一个很简单的修法，待会我们就要开始来修这个法门。那个就是得木结巴生活得成功的长毛长得结那是得木结巴的觉得长得落的呢也没写啥子了，那叫花落的上面的叫平庸的位想看的物想看的都有一个平马上的想看的一个下子的想看的结束的位在做完破瓦法的修法之后，我们要一起来念诵这个小册子，红色的小册子，在资料袋里面是极乐发愿文，它是广轨的发愿文，这个已经给大家了，它是很重要的，希望大家平常都能够常常阅读这个有助于我们意念西方极乐世界跟意念阿弥陀佛。如果自己不能够念，也能够放出来，让自己常常去听，常常能够意念极乐世界跟阿弥陀佛的种种功德的话，在心里面就能够常常意念阿弥陀佛，这样的话必定能够往生，所以他的功德是不可思议的。希望大家能够重视这个发愿文，待会就要开始修破瓦往生法。Oh.
恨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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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我把你的最后要观想头顶上的阿弥陀佛化光融入到自身，进入到自己心坎的释字，与这个释字结合在一起，然后自己就转变成为无量寿佛。我的两个龙婆卡里，两个都是身体去的活的，这彻底的把握住了，彻底是身体去的活的，彻底得了。